大大学环境教育场所协助国立院里高中推动生物多样性特色课程，举办为期两天的生物采集标本营，由生物资源学系赖伯奇老师和助教带领学生了解校园生态环境，学习基本的生物调查与标本的制作方式，让同学认识大自然生物以及维护生态环境的重要性。一方面，除了带学生了解制作标本的方法，还有生物多样性的内涵之外，也希望透过这个活动介绍大一大学是一个绿色大学，我们的校园是一个合格的环境教育的场域，适合所有高中生、国中生以及国小的学生，以及社会人士相对的社区团体来进行相关的环境教育课程。在大叶的生态有哪些动植物，或者是他们生态环境是怎样子，然后也在做标本当中也认识他们，然后可以近期的保护，然后不要受到破坏这样。国立院里高中是生物多样性的学习重点学校，借由这次的营队培养学生丰厚的生物多样性认知与理解，并将学习成果转化为特色课程的教学素材，参与的学生也都感受到用心的课程规划以及对服务热心的教导与付出，为这次营队留下深刻的回忆。那在期间学生收获满满，因为他们可以亲自到户外去实地去走走，然后认识各种植物跟昆虫，而且也从在植物的采集、昆虫的采集里面更认识生命的可贵，这其实是非常难能可贵的经验。那非常感谢学校这边提供的所有的资源还有协助，那更感谢系学会同学热情的这两天的帮助，让同学能够在求知的过程中也留下了活动美好的回忆。这次来大一大学非常开心，教授的讲解也让我们对生物了解得更深更广，然后队服也都很有细心的为我们示范，就是标本制作，还有陪着我们进行每一项活动，就是非常开心。然后这次对大一大学也更加了解了，还有就是生物资源学系，非常开心能够在高一升高二暑假参加这项活动，很充实也很难忘。大大学在环境教育、节能研发等领域深耕多年，成为推动环境教育的示范学校。未来学校将推动环境教育游学策略联盟，邀集在地各级学校及机关团体、社区里民、民间团体来当合作的伙伴，由大业提供完善的环境教育场域，共同策划办理环境教育研习的活动，推广全民环境教育。大业人新闻陈文硕采访报道。